Hello，大家好，我是古言，大家好，我是紫薇。欢迎大家来到人微言轻节目。我们这一期的主题就是葛西认定自己很差劲，然后夸刘吉手优秀。为什么呢？因为葛西和刘吉手啊，在这个36问里边，他们突出的问题还是比较多的。我们上来就是一个王炸，上来第一个问题是什么？你在头脑中对自己说过最糟糕的话是什么？然后葛西说，对我自己说过最糟糕的一句话是：我真的有这么差吗？这个吗不是一个问号，是一个句号。也就是说他认定了自己是非常差劲的。为什么这么说啊？他就是认为自己每一段恋爱都是遇到了同样的问题，每一段恋爱都会对自己说很差劲这种话。我想得到的这种关心和爱呢，对自己能力的肯定呢，就从来没有人跟他说过。所以是我的行为，还是说我的人就是这么不值得被爱吗？包括我对我自己能力的质疑，包括我对我自己的不自信。然后刘继手就说：“那我在其他人面前都是夸你的，对不对？昨天晚上我跟那个亮亮在房间，然后我说我老婆挺厉害的。比方说昨天晚上跟这个李行亮夸你会钢琴，对不对？最近在学架子鼓，对吧？就跟我是同行了，学架子鼓。然后这个视频呢，还跟李行亮去看了看。所以说，对于他们两个这个问题呢，其实现场是没有得到什么解决的。那我想问你的一个问题就是，你觉得为什么葛西老是感觉自己遇人不淑呢？我觉得还是付出的太多有关系，嗯而且他在付出多的情况下呢，其实他自己的内心是不够富足的，不足以支撑他长达10年的去为一个人全身心的去付出。就比如说吧，就是我们2000块钱一个月啊，让你去花500块钱吃一顿饭，但是呢，你现在就不知道这个饭好不好吃。就像你刚开始接触这个人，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你不知道这个人跟他生活在一起好不好，但是你付出的500块钱啊，1/4的这个收入去吃这顿饭，如果它不好吃，你会被骂街。就是但这个意思是吧？对，但如果你是收入啊，月收入5万啊，我可能花100块钱或者是50块钱去吃个自助餐，那个自助餐也很难吃，也很不好，各方面都不好，你会不会骂街呢？对的，就是不来了。所以你付出的是你的1/4，或者是全部，还是你的1%，就直接决定你遇到一个不好的人的时候能不能及时抽身。不是他只会遇到不好的男人，是他遇到不好的男人不忍心及时抽身，来不及把这些男生 pass 掉，就没有办法去。其实我觉得有很多女孩哈，你们看到的那些过得还不错的女孩，她真的没有遇到过，追求者里面是不好的男生吗？肯定也有，但是为什么最后他们不会走到一起呢？就是他会通过只言片语或者是一些小的事情去觉察到这个男生不适合自己的地方，并且及时止损。像他这种，当你遇到一个得不到回报的这个答案的时候，你还继续的往里面不停的投入，像不像一个赌徒的心态？我输了，我一定要把它赢回来。感情里面也是，我觉得当你得不到回应的时候，就要及时止损。我觉得希望葛西能够学到这一点吧。是不是男生都不太擅长于当众夸奖自己的伴侣呢？有夸的呀，你像李行亮，他不也是夸吗？但是有用吗？其实我感觉也没多大用。而且对于男生来说，从小没有经历过这种训练，就说比如说我们男生，你在男生堆里边长大，见了面儿，他只有熟和不熟两种关系。就是不熟的话，那我就对你很客气，就是说你好啊，谢谢啊，再见啊，对吧？熟的话就是你这个傻子，你最近在干什么呢？大概率就是这个样。反正就是他不会存在说当面去夸你，当然背后他肯定也有夸的。就是我觉着，哎，这个朋友很厉害，或者那个女生很厉害，我就会对另外一个朋友的说，哎，你知道谁谁谁吗？然后就干过什么事儿，就特别厉害。但是并不会当面去夸，当面去夸的话，就证明你俩这个关系远了，就不是那么熟悉这种感觉。而且当面夸出来，我觉得都有点尴尬，就像李行亮当面去夸麦琳一样。麦琳就觉得是假的呀，实际上你如果老是夸的话，对方就是这么感觉的，这个没有什么意外。所以对于这点来说的话，我觉得很正常。大家看看这个李行亮的待遇就知道了。那下面就进入了第二个话题啊。请说出一句你从未对他表达过的赞美。然后这个时候葛西就说呢，就是说留几手，躺平摆烂也好，但是呢，总是比同龄人要优秀很多啊。因为这个时候葛西还是觉得留几手非常优秀。然后留几手说呢，就是以前我总是觉得你幼稚，是吧？比方说你读了一些书啊，表达自己的一些想法呀，我总是嗤之以鼻。但其实呢，我还是认为你比大多数的女生要有思想。然后这个时候
捅了葛西的这个肺管子了，对吧？我为什么要在女生里面呢？对啊，刘吉手说，对，这就是你有思想的地方。你看，这就是你有思想的地方。我这一句话，你就突然想到了，你不仅要在女生当中是有思想的人，而是要在男生女生加到一起有思想人，对吧？这就是你的思想可贵之处。然后葛西就问，那你喜欢我有思想呢，还是比较顺从呢？刘吉手说，有思想，我喜欢你有思想，但是有时候呢，你的思想比较偏激。所以说这点上，刘吉手是对葛西还是稍微有点意见的。那么你喜欢有独立思想的人，还是说服从性比较高的人呢？那分我在什么位置上呢？就如果我是一个发号施令的人，那我希望的是对方配合度比较高。那比如说有的工作是需要极高的配合度的，不需要你个人思想很突出，对吧？对。然后如果我是一个，就是我们做的工作是个创意性的工作，我就是需要你们大家各抒己见啊，把你们的 idea 都说出来啊，再把它整合一下的话，那我就需要你有独立思想。那在伴侣里边呢？如果是伴侣的话，我就觉得就因事而异了。比如说这个事情是我的主场，这个事情是我来主导的，那么我希望你多配合我。你可以适当的提出来，但是不要就是一意孤行的那种。但如果这个事情是需要你来主导的话，我是需要你去扛起这个事情的，你是需要有独立思考能力的啊，去带领我的，或者是需要我来配合你的。我觉得这个东西不冲突吧，思想和顺从这个事情本身在生活中它是可以有一定的融合度的。对，但是好像对于刘吉手来说就不是这样，他觉得自己有独立的思想的话，他就喜欢怼人嘛。怼人的话，显然他这个服从性就不高。然后他要自己做自媒体，其实这个工作他自己就能完成，不需要跟这个团队合作，对吧？其实跟我们的工作也比较像，你不需要跟别人合作。那你觉得刘吉手是比同龄人更优秀吗？在收入上来说，我觉得是的。因为他现在总体来说还是在80后里边算是收入比较高的，是吧？一年还有个几百万的一个收入。但是我感觉他的这种优秀啊，主要还是吃了时代的红利。就是他干这个自媒体干得比较早，那个时候其实没多少人可以干，但是他也是开创了一个行业，就是这个怼人，怼人，然后这个让大家去围观这个的一个赛道吧。这个以前确实没太有人去这么去做。以前可能都是夸人，我想吸引你的注意，我就去夸你，对不对？他呢，就是说我吸引粉丝的注意，我就去怼粉丝，然后这么一个东西啊。所以说，整体来说呢，还是比较优秀的。但是还是吃时代红利比较多吧。就是现在他这个成功已经不太容易复制了。好的，来到第三个问题啊，第三个问题就是你认为对方最容易被人误解的是什么？然后刘吉手说葛西啊。我觉得你最容易被人误解的是你是一个强势的女人。我一直在说，其实你骨子里是个小女人，你并不坚强。然后葛西就说刘吉手呢，就是说给别人的印象呢，非常的难相处。跟你在一起能够这么久的很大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你脾气好，大家都会觉得说你老是就是很叛逆啊，就是老是怼人，老是怼人。但是其实你私底下不是一个非常直男的人。刘吉手听。你在说什么呢？你得说直男癌，你别说误会我是直男，那我不是直男，我是什么？这加上前一段的那个热搜，那个弹幕都疯了，弹幕都哈哈哈哈。那你觉得这个外表强势、内心小女人的这种女生，她到底是一种什么想法呢？我觉得她本质上应该是一个小女生，但是呢，在她成长过程中呢，她希望自己成长成一个大女生，能解决很多事情，能独立的面对很多困难。当他被动的激发了这个技能以后呢，他其实有很多东西、很多惯性、思维惯性是没有办法马上体现出来的，他需要成长的时间啊。他18年里面都是一个小女生，那怎么样能花几年的时间快速成长成一个大女生呢？它是需要时间的，还没成长过来的就是内心小女生，外表大女生。先改变，最好改变的部分就是外表和一些行为，但是这些东西慢慢的也会潜移默化的去影响她的内在。那你觉得什么是直男癌呢？直男癌其实在我的印象里边应该算一种大男子主义吧。然后就是因为我们和刘吉手同为80后嘛，对吧？因为我们小时候就感觉，男生都非常的大男子主义。就是说，比如说，但是他有好有坏啊。好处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上学的时候吧，老师说你们出去搬个什么东西，这个时候这个男生就都跳出来说啊，我们去搬，然后一声呼应，然后大家都去跑出去了啊，就不用女生动手啊，直接就这个事儿干完了。就是不想上课。对。但是呢，其实我前几天刷到一个帖子，我觉得还挺感慨的。时代确实是不一样。
他里边说的是一个00后的一个小男孩，他就说自己啊，就是老师让搬什么东西的时候，他就搬自己那一份，或者男生整个群体就是搬自己那一份，搬一半，剩下的一半呢，你们女生来也行，不来也行，反正男生就不干了，就留给女生干。就在他们脑子里边根植在深处的就是男女平等，就是我干多少你也得干多少，反正不会去照顾女生。从此之后呢，可能我们社会里边就没有 lady first 这种说法了，就是大家都是平等的啊，我干什么就要求你干什么，这样以后那个婚姻生活里边可能也是这样。所以说这个东西有好有坏，但总体来说还是利大于弊的，就是大家以后还是处在一个平等的层面上去对话的。这个事情让我想到了我就是刚工作那会儿遇到的一个事。我在从上学啊整个阶段，我都是感觉女生被照顾的特别多，就是男孩看见女孩在干活，尤其是体力活，都会搭把手，能力范围之内搭把手。那么在我第一次参加工作的时候，就有一次实习的过程中，我们当时反正2个小女生在那搬一个很重的东西，然后我们走到一个那个玻璃门啊，那前面有男生已经把那个门推开了，但那个门你不一直推着，它是会弹回来的。然后人家也看见我们了，就站在那里把手松掉，然后就走了，然后就留个背影给我和一个关上的门，我们俩又得去，就是2个人用背去顶开那个门，很费劲。然后当时就心里就会有一点点失落，就会觉得其实就是搭把手的事儿，而且大家都是一个公司的同事，虽然不认识啊，因为刚入职嘛。虽然不认识，但是你这个就是显得很不绅士。就是你到了职场以后，你就会发现很多事情，你跟你上学的时候是不一样的了。它是就是帮你是情分，不帮你是本分。对，因为是这样啊，我是很习惯女生比我强的，因为咱们搞艺术的，因为男女比例本身就对差距太大了，好像大部分就是10个女生才有1个男生，大概是这样的比例。所以我从小就生活在一个女生非常多的一个集体里边。所以这么多女生，她不可能没人比你优秀啊或者啥，我很习惯这个，总会有人比你有思想，比你优秀什么的。我对这个东西呢就没有什么特殊的想法。那可能有一些就是男生比较多的一些群体里边，那我整体感觉啊，前几天我还看到一个那个今年春晚那个导演组，就是工作组吧，总导演还是女的，就是多少年了，其实那个春晚的总导演一直都是女生。然后下面那个一片一片的，我从那一看。全是女生，你知道吗？因为搞艺术的本身女生就多，她们处在一个强势的地位，这很正常，对吧？下面就偶尔有几个男的工作人员，其实大部分艺术，至少是艺术类、文科类的工作，早已经变成这个样，所以没有什么这个特殊的别的想法。